是刘兄。你毋是要戳破一个人真实的身份，是安怎哪唔紧讲出来？对，虽然你紧讲出来，如果由你来检举，互老夫轻作一个干涉，老夫绝对饶你免死。唔免，假使我若讲出伊的真名实实，迄个人的武功，无定着你无法度头甲伊掠着，所以。 我要甲伊同归于尽。那安尼你就紧讲啊！讲，伊就是。哎呀，你哪无法理啦！哎，你这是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冰相呀，这名卖火的女子，硬要窜进相府，讲是要来甲刘大爷祝贺的。哦。相爷，小女子名叫做梅杏春。 人我甲柳公主是足侪年的好朋友呢，啊，听讲伊入大公，所以我毋才专工送这阿花来给柳公主。多谢梅小姐，你要欢迎。柳公主，这只是我一点仔意思，他就爱客气咧。相爷，这梅姑娘确实是柳大爷多年的好友，这我会用你做证。既然阁是柳公主的好朋友。 不过太慢，赶紧请伊去客房奉茶。是，小姐请。请。多谢相爷。既然柳公主都有代志，那还是我先转来。请。 看到这位卖花女，就想到迄一暗，夏侯昭无顾危险，入大牢解救我，甲陆小二叔，又搁伫梅家会见，照顾我2暝1夜。搁较安怎讲？伊是我救命的恩人，我哪会用个忍心戳破伊的身份，害伊死呢？你紧讲啊！到底迄个干是什么人？ 既然来这个所在，难免九死一生，何不低调还众，为民除害呢？好，我讲，我要第一名。哈！嗨！胡大，干我这个猎人，也无做干事，我将你斩首。少爷，我来给你。进去。
还欠的狗命。我叫伊是有原因。你是想要做总督是？你根本就不是我的对手。现在甲范兵拍甲精疲力尽，何况要逼我动手？你敢唔惊我出手抬到你手？我唔惊，你要抬我，你抬，好你抬，好你抬嘛！又搁是乌衣人，什么？小下仔，你当堂是副总教头的职位，不但任意，和山贼刺客随便来我相府，现在搁加一个乌衣人，你是要再对我交代？哼！丞相，属下记行命人，严守四门。虽然好会差事，也未当飞出顶天府，至于乌衣人安怎？哦，那照安尼讲，因大家相顾唔到发誓，互伊认为当我身躯边，咱飞来飞去，安尼你要怎样讲？丞相，有就是家贼难防。刘上天若准做是乌衣人，属下一世人嘛也未当着。丞相，这边哪有可能？一摆，若毋是刘上天来救你，恐惊你即马早就伤在水莲河的金表之下。
对，可是刘松天若免是乌衣人，伊一定会帮助水莲河来行刺。恁来讲，2摆我冒着性命危险来救你的。对对对。想想，这一摆刘松天为着要追赶刺客水莲河，被乌衣人应该受伤。想想，你应该亲自前去慰问才对啊。汉英，你讲安尼有理。什么？小下在，我父喊你3天来，爱甲掠乌衣人水莲河，你若是做袂到，我父要甲你免进你副总教头的官职。是。汉英，你变咯！阿姑，我是就事论事，我看袂惯死你对于刘松天迄种怀疑的态度，所以我替伊讲几句话，也毋是故意要为难你啊。顶天府人称你是冰山的比人，心冷、面冷，也阁毋通替人讲一摆好话。想袂到这一摆，你阁会替刘上天讲好话，嘿嘿，而且处处来咧谈好伊。莫非你对于刘上天动了真情？阮阿舅讲起无对，我变啦。我是安怎，哪会遮尔啊关心刘松天？敢讲，我才是去爱着伊。真拄好，你从我的鼻涵甲我整理好。吼，是讲对。你的伤是有要紧啊，无要紧啊。自己的刺伤，哪有啥物严重的？吼，你毋免担心，过2天就绝对会好。就讲老大，我实在吼想啥袂晓呢。你是安怎？哪会要叫迄个克老大哈？因为伊的死期还袂到。老大呀，当你也毋是咧阎罗王啊，伊就应该当时才用个死的啊，你也拢会知。兄弟，我打听一个消息，克老大
已经有好一件秘书，准备要向五调出兵。要若咧更加大，互伊较早死的，搁家留甲一群啊！袂用的，迄个正本的计划书已经互番王收着了。你若将伊去落台低调，伊有缘番王也会派人出军向咱大明。哦，听说伊去落台，也搁有一份号本，伊收藏伫什么所在，只有伊家己才会知影。所以，伊袂用写是这个原因。你放心，兄弟，我也一定想办法得到迄本的秘册。毋过足可惜的，咱水莲河也毋知影即个实在的情形啦。搁看你接金标，叫伊去落台，一定会甲你气死哟！莲河伊分外是无要紧。我最担心的，伊毋知有法度离开就这个变天妇业。